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我们怎么样能够得到我们身心灵的安顿和健康。那今天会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怎么去处理现在烦恼很多，而且人很容易疲累。那我们怎么样去调整自己，让自己可以比较清明的活在每一个当下？那这是第一个。然后，因为家庭的关系跟我们的疾病是紧密的扣在一起，很多时候我要处理一个人的疾病，我得要去改善他背后的家庭关系，所以我也会分享一些怎么去改善亲子关系和怎么去改善伴侣间的关系。那我们来讲一个烦恼的情绪哈。当我们烦恼起来的时候，事实上一有压力一有烦恼，我们人很容易进入一个所谓的战斗、逃跑或僵住的状态。以前我们就有跑野兽会这样子，我们在进化的时候有一个叫 fight or flight， 要么你逃跑，要么你要跟他打斗，要么你就是僵在那边，就是完全不动了，冻结住了。那但是现代人遇到压力，身体他不知道真假。看恐怖片身体会不会有反应？会。但是你们知不知道恐怖片是假的？知道。但是身体他不知道真假，他就会跟着我们的情绪和心念去做出反应。所以身体不知道你这个压力不是要你逃跑，他不需要血压升高，不需要血糖升高，不需要准备战斗， OK， 它是一个精神上的压力，但身体分不出来，所以它全部都会照单全收。所以很多的慢性病，像胃酸逆流啊、高血压啊，或者等等的疾病就会产生。所以我现在找一个志愿者，然后大家也可以跟着一起做， OK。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基本能量。哦，往这边一点点，不需要。挺住，不要让我按下去，撑好，撑住。嗯，很好。好，然后你去想到你那个烦恼，就想着那个烦恼，挺好哈。对，挺好，没力了 ，OK， 就什么力量都没有，对不对？对，对，所以这个就是。烦恼一来，我的身体就是无力，我就会觉得疲惫、疲累。OK， 所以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也要大家想一个小小烦恼，我不要想大的。OK， 大的今天解决不了。然后去看，当我有这个小烦恼，当我在想这个小烦恼的时候，我身体有什么感觉？身体有什么感觉？就分心了，他就是想在我烦恼的地方。然后呢，身体有没有反应？这里就闷闷的。闷闷的，对，很多人这边会闷闷。那有些人会觉得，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你们去感觉一下身体。我们现在人很容易身心脱离，我们都不大去关照我们的身体或感受我们的身体。所以我要大家去，当我在想这个烦恼的时候，我身体它的反应是什么 ？OK， 它一定有反应。有的人会很紧张，这边会跳得比较厉害，有的人会紧绷，这边会绷得比较紧，有的人就像他讲的闷闷的，有的人肚子不舒服，每一个人都不一样，反应都不一样，就是大家想着那个。好，然后我要大家接下来做这个动作 ，OK， 你可以往后看，对，就是拇指扣住两边手，两只手都要，两只手的拇指扣住食指 ，OK， 然后。把那个把这个 OK 的这个地方，戴眼镜的眼镜要拿掉 ，OK， 把它放这样子 ，OK， 把它放这样子 ，OK， 这个对，这个在我们的太阳穴哈，拇指扣住食指在太阳穴，然后中指在发际。无名指在中间的部位，小指头在。眉毛的正上方，对，就这个，对，然后这边在这边，嘿，对，
这样，然后扣住，然后去想你的这个烦恼，然后轻轻的放着哦，不是压哦，我不要压哦，是轻放 ，OK， 是轻放，就是想着那个烦恼，后面放着，要放到什么时候呢？要放到如果手有点酸，你可以靠在你的桌上，然后一样这样子放着，那要放到你的手指头可以感觉到很轻微的脉动为止。轻微的，它会有点像微微的跳动，微微的跳，然后一面想那个烦恼，想一个哦，我不是要想很多，想那个小小的烦恼就好，不要想很多，就想那个小小烦恼，然后就把它放着 ，OK， 想同样刚才你在想那个烦恼的时候的那个感受。有没有感觉到脉搏的跳动 ？OK， 很好，很好，好，他已经好了，所以其他人你们可以继续做，或者你们也可以，然后一样手挺住，不要让我按下去，撑好，不要让我按下去哈。然后一样想着那个烦恼，然后撑好，不要让我按下去。对你现在就不会像刚才那样了，好。然后现在感觉呢，在想着这个烦恼的时候，你的感受。有改变，就觉得比较舒服，它是松的。是，所以说好，谢谢你。所以说谢谢。所以回去可以做，有的因为有的人烦恼比较大一点，他可能不会那么快，你可能需要3到5分钟的时间 ，OK， 你就这样摆着。然后大部分当我们有烦恼的时候，我们身体能量场是战斗或者。逃跑或者僵住的时候，就是我们的三焦经整个会起来，还有我们的中医讲三焦，西医是讲交感神经 ，OK， 整个起来的时候，我们会没有办法用理智或者很清楚的看一件事情，我们只会处在焦虑不安很不舒服的这种感觉而已 ，OK， 所以说这样子用这样，因为我们人一烦恼，我们的气血就很容易从这个我们的。头部就是整个气血就会流失掉，那你就不会清楚的去看一件事情，不会清楚的当你身体很混乱的时候，你没有办法保持很好的清明状态，所以这个方法非常好。它对于现代很多有忧郁症啊，因为忧郁症很多，我们很多忧郁症最被常开的药就是血清素嘛，那血清素事实上我们人体会制造啊，人体都有大药，我们人体它是充满所有的应该有的化学药物或者怎么样，我们人体它是会制造的 ，OK， 血清素人体也会制造，只是说你常常气血不足充不到你的气上不去的时候气血上不去的时候，你就很多东西就会失衡，很多它该制造该平衡的它就比较困难，所以如果周遭有这样子的朋友或自己有这样子的状况，你也可以常常用这样子的方法去试试看 ，OK？ 所以这是第一个要送给大家的礼物。然后这个呢，接下来这个也是我常看到的，尤其是这边有一点点小小的热 ，OK？ 小小的闷，又是忙了一天工作天回来的时候。所以大家的能量有一点点的低，所以这个接下去这个方法可以去帮助我们调整我会分享两种方法 ，OK， 帮助我们调整这一天的疲劳，或者你可以常常用去帮助自己。那因为我当初在哈佛教学，他最大的教学医院就是麻省总医院当主治医师的时候。我以为医生是无所不能，即使我做的我不懂怎么去治疗，应该其他人也会。结果我就有一个这样子的病人，当时我不知道怎么治，但是现在我知道这个其实并不难治。OK， 西医对他们来，西医在这方面他还是没有研究出怎么去解决哈。我们看一下他的能量场，挺住，撑好，不要让我按下去，撑住，蛮有力的。好，往前走个6步好了，1、2、3、4、5、6，好，挺住，不要让我按下去，然后往后倒着走，
停住啊，哈。他倒着走比较有力，但是你看，你再往前哦，你再往前，一样哦，一样哦，一样。好，挺好哈。哦，然后你倒着，你倒着，你看你，哎，一样要挺好哦哈。好，挺好哈。你看倒着，他非常有力，我可以挂上去。他事实上是还，我觉得他是有在运动的，他是有蛮有力量。但是你看他往前，停住哈，往前。有没有差别？有，怎么会这样？哎，对，所以他会有慢性疲劳症候群，因为我们人会不会倒着走？不会，我们人只会往前走。但是你看他往前走发生什么事？没力，整个人没力，所以他一定会觉得疲累，而且一般这样的人睡眠都不大好，睡眠都不大好，都是怎么睡都好像觉得睡不饱的感觉，所以。而且大部分这样的状况，它很多其他的经络也会出现逆行的状况。这个就是能量场本来应该这样走，它的变成这样子，颠倒在行走。所以这个呢，啊，这个挂这个，这吼、个，金属的物件吼，卖坑底辛苦，嗯，金属，因为尤其是像男生那个皮带呀、啊。想喝麦勇这个大大的环扣，那个都会挡住，那个气就不通。你看那个练气功的、练武术的，他们一定都是用那个练太极的，有没有？他们绝对不会去用那个金属扣，他们一定是用布的袋子或者穿短袍，对不对？他们不可能用一个金属扣子，因为气就上不来了。如果你对身体对气敏感的，你就知道，哎，一口气吸不上来，也下不去。OK， 所以金属它，我会建议啦，哈，建议就是不要带着。然后另外我要调整 ，OK， 每个人都可以这样做，因为我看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其实至少在这个当下，可能白天早上起来你没有，但是现在很多人都是，我如果我找十个出来，我觉得至少有七八个都是倒着的，因为蛮多的。所以安尼人看无呢，我用我家己好啊。这个锁骨有没有？这两条就叫锁骨 ，OK？ 锁骨呢，这个头啊，往外差不多一公分半，往下一公分，有一个凹凹的点，有没有？两边都有那个凹点，有不？好，你们敲，深呼吸，敲，深呼吸，敲，对，我看你有没有敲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哦，有这个问题的人，他一定会很酸痛。他会很不敢敲，因为太痛了。你就慢慢的敲，慢慢的，或者把它揉按开来，它会痛。OK， 痛则不通，不通则痛。OK， 所以深呼吸，吐气，吸气，吐气。哈、哦，两只手敲啊，我搁一支手，一支手爱掉麦克风啦，哈、哦。所以应该两支手安尼敲安尼个掉了，哈、哦。所以深呼吸，我看你敲的在这个点 ，OK， 在这个点，哈、哦。OK， 好，来，一样哦，跟刚才一样，挺好，不要让我按下去哦哈。OK， 好，往前，好，挺好，不要让我按下去。然后往后，很好哦，他现在往前至少就很有力了。我们看他往后怎么样，挺好、哦、哈。啊，往后就没力了哈。有没有？有。对，所以就反过来了，这样才是正常的。正常人，那目睭生伫头前，那无可能。按你倒着走 ，OK， 所以你顺着能量在走的时候，你就会很有力；你逆着你的能量在走，你就很没力。所以常常敲，一面走就一面敲啊！这个金属带点响，喝行脉短。好，谢谢。